没有觉得哇，新的改款过后的 Discovery 呢，跟它的新猪白 Defender 有一点点小相似的地方呢，有点像致敬的概念。因为第一个，你很明显感觉到方向盘跟以前不一样了。但如果你有看过我们之前试驾 Defender， 你会注意到说，哇，怎么长得那么像呢？但是那时候我们试的时候呢，它是比较雾银的这种界面。那这一台呢，它就是亮银色的哦。我觉得真的开 Defender 的人个性跟 Discovery 的个性比较不一样。Defender 可能追求的是无拘无束往前去冲刺，不怕前方的困难。Discovery 呢，它也不怕前方困难，但是呢，它要与更多人同乐。所以一整车我一共是7人座，所以呢，调性有点不一样，而且呢，这个车主的这个喜好的东西可能有一点点区别。所以我觉得亮银挺适合 Discovery 的这个个性哦。然后我一进来呢，我也会注意到正前方这个仪表板呢，很大一片12.3寸的仪表板，一样呢，就是我们之前在看到这个 Land Rover 它给大家那种质感的那种感觉。不得不说啊，就像你整个熄火之后它是暗的，然后呢，当你稍微把它打开之后呢，整个亮起来，你就觉得车子立刻有生命力的感觉。然后呢，侧面这一次我觉得是比较大的一个突破，因为这一次的这个萤幕超大块的11.4寸，而且呢，因为它运用了一些设计的巧妙之处，这个地方是有亮影的镀铬感，然后呢，把它放在中间，你会觉得好像整个萤幕也变得有点弧度的感觉，虽然是视觉上的那种感觉，但是你会觉得质感就大大提升了。同样的，我们需要有任何的功能呢，透过这一块萤幕呢，全部都可以看得到。好，包括我们车子的一些状态、能源的状态，然后你想要什么样的驾驶风格，也可以透过轻轻的点碰就可以到达你想要到的地方。刹车锁定啊，车身动态系统的控制，这些都是一应俱全在这里。行驶高度哦，就是如果我现在开的这台车是在全家人出游，或者是带一群好朋友出游，我就是一个正常的模式，好，我就直接选下去，好，它就到正常的高度。但是如果有时候我不安于是想要爬照，像我现在人又在一个荒郊野岭的地方，我就是越野模式开上去，哦，它还有越野1、越野2。说到这个呢，就是它的看家本领了，因为毕竟 Land Rover 呢，就是以在野外能够完全孤立无援、自己求生，它都能够走出自己一片天的状态。今天呢，这一台车呢是改款 Discovery， 它是D250的柴油版，然后那它就有标配电子悬吊。这个电子悬吊很重要，它可以分2段式，就是你可以透过电子悬吊的调整，第一段可以降低4公分，然后第二段按呢你可以升高7.5公分，所以上下那个落差呢，看你要到什么地方，你就可以做一个调整。如果我在开高速超过105公里的时速的时候呢，这个电子悬吊它也会 sensor 到说，哦，你现在开的车速比较快，它会自己的降车身。它车身如果在你高速降了1.5公分之后，它就会让你的下压力稍微多一点点，风阻就小一点点，然后车子就更稳定，你开起来就会觉得更嗨更舒服哦。真的要讲到它质感的东西呢，我不得不说，第一个是椅子哦，双色的，这就叫做有尊贵尊荣的感觉，那个弹性很赞，就是那个支撑的力度会让你觉得坐上去是很舒服的。不止第一排，不止驾驶座、副驾驶座，第2排甚至第3排坐起来都有这种同样的很棒的感觉。那当然在前面我还可以调整，可以调上、调下，调到你要的位置 ，OK。然后这个材质摸起来都，我觉得这个好特别的材质哦，哈。跟这个方向盘又不一样，方向盘皮质的摸起来很赞。然后我一定要讲它的门板的，门板真的是什么样的材质都用上了，真的看起来是很有质感的，交错的感觉。这应该是皮质。再来呢，就是有点像铁丝网那种交错复杂的亮面的，在这个地方很漂亮。然后这里呢也是软质的。做软质的，然后在音响这个地方才是塑料，但是它上下的搭配会让你觉得，看起来很漂亮，一体性很够。那因为我们的 D250 呢，其实好像也是全车系标配 Meridian 就在这个地方，哇，真的都很值得上来一摸。它这个东西就是做到这种很夸张的，它让它上面是有纹路的。一块白色的地方要有纹路，上面这个呢也是交错的，很漂亮的，全部都让你觉得是处处是质感。那除了质感，我说的 Discovery 的车主他要的是与很多朋友或者是与家人同欢，所以呢这台车里面它要让你更加实用，坐的空间很够，然后收纳空间要很够。那它用的是巧思哦，因为其实整个车子东扛西扛哦，扛了大概有41.8升，这个是无线充电哦，这里可以放东西哦，这里可以。然后杯架，这里也可以，这要放什么手机、直立或卡，或者是零钱 ，OK， 好。然后这里，好，这里有 USB， 有 Type C， 好，这里也可以放东西。我再看，哦，这个够深了，深到一个不行啊！这是小杯的矿泉水，看矿泉水下去变成
好矮哦，大概是可以放到大罐的哦，大罐就是你去便利商店买最大罐那个放都还有找。这里哪里还可以放东西？不都满了吗？东西配满啊！小小秘密告诉你，这里我觉得很适合放口罩或是放票卡，固定放这，好放一些酒精啊，然后或者是小小卫生纸，很方便。好，这里，然后呢，这个门板这里也是好大一块，可以放，这里也可以放。这个不算啥，我等一下到第2排、第3排告诉你更多。坐到第2排了，刚刚你形容什么来着？非常舒服舒服。来，坐副驾驶座，你感觉那边怎么样？椅子很软，很像沙发椅子软像沙发。我跟你讲，它软还带一点点韧性，坐起来是那种舒适的感觉。但第2排我有点惊吓到了，我觉得有点像我坐在驾驶座的感觉。当然不会有那么包覆的感觉，但是坐在第2排，第一个像家里的沙发很舒服之外，我看到门板几乎跟驾驶座很像很像。驾驶座该有的东西我这边也都一模一样，软质的，然后呢复合材质，你在这里看到几乎一样，然后填出来也是一样有空间哦。我们刚刚说要算那个到底填出多少空间，这里看，这里也可以放，然后呢这里也有，通通都有。那这一次呢，新的 Discovery 和改款过后呢，它还把两侧的出风口呢给取消掉，挪到了正中间。你不觉得这样很开心吗？因为我正头顶也有2个出风口，就是到处都有风，凉凉凉。然后这个地方填出来之后呢，它开了个小洞。这小洞我刚才想说能干嘛呢？可能这个适合放零钱吧，大概50块这么宽吧，10块50块可以放，但是不会正常人这样放零钱，因为也不好抠。但是我觉得挂个东西应该是 OK 的。但其实它这是手上来的握把这里啊，也可以挂。然后上方这里也可以挂，所以它到处都生出了新的让你可以延伸使用的东西，就是有一些巧妙的东西让你可以灵活的去运用2个独立的出风口，所以我也可以去调整我要的温度。第3排也有出风口，你看是不是 Discovery 的车主就是要与家人与朋友同欢，大家出去大家都开心快乐。然后呢有 USB 跟1个 USB 打开来可以让你充电，2个 Type C， 然后1个点烟器哈，然后这里我看它填了多少空间，这里还能放2杯饮料，不错不错，可以亏去，是软的，软的有韧性的，像家里的沙发的感觉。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它是剧院式的设定，就是说你从侧面看你会端端端，第2排高一点，第3排更高一点，然后手伸直是这样啦，就是以前我都说我好像腿太短了，你看我这算几个拳头啊，3个半，现在是连手都短我碰都碰不到了，真是太舒服了。因为我是用我的坐姿来做调整，第3排会不会很 Q？ 我现在脚还是可以放进来的。对，好，以身高175还 OK 的。你看，男生坐第3排也 OK， 但是空间你看到处都有巧思，我这样子随便整都还没整完。这里有阅读灯，按一下阅读灯，我数钞票，我读那个钞票里的奥秘。这里也有阅读灯，好，可以关掉。这一次的 D250啊，它是有标配天窗，但电动的话要选配啦。但我觉得以台湾人的使用习惯的话，选配好像在4万多块，我觉得是可以考虑一下的。今天的雨是突然间越下越大，我们在外面其实这台车呢一点都不怕，那我们也很安心。我们现在来感受一下第3排咯。我现在坐在第3排，看看我的头枕，看看我的椅子，看看这一切，你会觉得好像在坐第2排的感觉。当然，我的手如果跪起来，就觉得哦。好像少了第2排咕溜咕溜，让你觉得有点弹性的那个可以接触到的位置哈。但是这里呢，就是比较没有办法像第2排那么的什么都给你了，但是收纳空间还是填得出来哦。你看，这样按下去起来，这里可以放点小东西啊，手机。然后这里呢，USB 这里有，所以想当然我猜这边也会有。我看有，这边也有 USB， 侧面这里也是。2边都有出风口，这里呢，杯架这里可以放，因为它的这一次的椅子的收折都可以透过这个后箱后面这里，可以直接用按的电动收折。我进来的时候，我觉得稍微比较挤一点点，是比较美中不足的。你看我这个椅子往前，好到前这样子，然后呢再把它往前，有一个好处就是说，如果后面坐短长的，那个。大学生大人成人男性的话呢，他的这个椅子呢可以前后的做伸缩，让它的空间可以空出来给后座而坐。但如果像我这种娇小，它就可以退到最后面，它的前后这样。但是上下车的话，就是稍微因为这个车子这里有个弧度，所以上来可能要稍微快一步有些人可能会觉得比较不舒服。但是我觉得第3排这是第3排有时候当做备而不用的。
大家都已经这么方便了，那我现在到后厢去感受一下我们的椅子收折，整个空间可以超平坦的，赶快来感受。我现在手上戴的这个是选配的表，靠近我车子呢，我车子知道主人来了，它就可以解锁。然后呢，我也可以透过我这个表呢，做了这个 match 之后呢，就可以打开我的后厢。然后我坐在这上面，我们刚刚有试过。就是不管男不管女不管短长细长，一起跳上去，它都不为所动，完全的不受影响。然后呢，其实操作它也很简单啊。你看它长这样子，你觉得应该是手去推它，那就是烂菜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要直接这样按一下，它是电动的，无声无息的升起来，然后无声无息的降下来。其实，在座椅的调整上面，也是透过我们用按的电动的方式，我按一下，然后你就会几乎没有听到声音，它就做了调整。然后头枕先下来，然后再按一下。好，我现在要第2排往前按着，它就往前了。你看，它会先把第2排再往前一点，然后让第3排躺平，而且啊，超平整的。开这种车啊，载一车子的好朋友或者是家人一起出游，然后如果你要有更大空间运用的话，就它已经平整到你把一个气垫床放上去，小朋友可以在上面睡觉了，很方便。改款之后的 Discovery 这台车呢，就是要跟家人共享的车，好，所以呢，后面如果你载满了，我们满载7人座呢，连我这种良家妇女也可以开了。它是 D250，它是一个柴油车，但是我进来，我并不觉得是我想象中那种柴油很大声的那种感觉，我反而觉得，车室里面坐的还挺宁静的，但是在我速度再稍微上来的时候，你就大概感受到柴油的感觉出来了。这一台 Discovery 呢，因为我们这次全部的媒体试的是 D250 R Dynamic SE， 它有249匹的马力，而且扭力真的是挺不错，柴油车嘛，扭力一定好，所以我在这种弯路的时候开，觉得很不错。你看，我稍微多一点点的时候，你看就有摔的感觉。车子很大，所以我坐在这里要怎么形容的感觉呢？我觉得视野很好，然后不会觉得过度有压力哦，因为整个车子的这个周边都控制在我的眼睛底下。那它是3.0升的车，然后又有 ZF8速的手自排。如果你的速度上去啊，它那个换挡衔接的感觉很不错，很直接。它真的是越野休旅，就是以前我们要开休旅车出去玩的那种车感，跟我有时候会开比较多的轿跑车啊，就比较不一样咯。最大不一样，它多了很多的质感，在车子里面的那个第一个行路质感，第二个就是我在转它的方向盘的时候，觉得对它不是像我平常开的那种轿跑车，指向性是一点就到，一转就到，盘幅不用到太大，它呢是会有一个缓冲的感觉，缓冲的力道。但是因为这台车有可能去越野嘛，如果你的指向性过好，你在做激烈超驾，或者是你在一些特殊的路况的时候，那个反而是一种危险。我觉得这样是刚刚好的。我们之前去试 Defender 啊，因为它那时候巧克力胎路感是回馈的很明显，所以你会有短一的感觉。如果你要买 Defender 要等车是有点困扰的话，我觉得 Discovery 其实可以考虑。因为第一个它的车格，还有它可以跟更多的亲友同享，7人座是加分的。再来就是它行路质感呢，它是比较有一种温柔的感觉，不那么短，但它又一样可以出去越野。你要用力短，我们这一台是有选配全地形的功能。下大雨啊，山上那种小沟沟，很怕一个轮胎就给它落落去，那很麻烦。那你有全地形模式，你开了之后，透过萤幕就很一清二楚的看到车子的前后左右下。周边的东西你全部都掌握住，所以开车是很安全的，连我都可以当一个尽职的好导游，可以让车子里面的人睡得相当的舒服，然后我自己开也不会过度的有压力。虽然它长得那么大张，车重也是挺重的，但开起来也是有优雅，然后有气质的那种感觉。然后等到定点之后呢，如果同车或家里的男主人是喜欢重险的，要去 off road， 它也还有全地形模式。我觉得就真的是一台车多种个性。你看我刹车，它刹车我觉得有质感的刹车，不是那种有的刹车你稍微用力啊或急刹，那个不舒服的感觉会出来。那我现在再试一下转弯了，你看一次就过。然后说到他们家，其实他要做一些这个跟车的话呢，也是前面这里有 set 啊 IES 这个，其实做动也很容易，轻易的就透过设定啊，然后呢就可以做跟车。然后你可以设定你的车速，所以啊，你看平常时上班啊，就是用它的主被动安全的这一些科技。然后呢，你假日的时候在家人出游的时候呢，你可以载满车的人，妈妈也可以开，家里的那个小姐姐也可以开，爸爸要重险的时候，他也能够配合。
一车有多个不一样的面向。那这一次新的改款的 Discovery 还特别新增了3个新的车色。我们这一台棕色是一个新车色，但是其实前后算起来已经有15种车色，会选择障碍，但是你一定可以挑到一个适合你自己颜色的车。然后新改款的，其实头灯、尾灯也可以看一看，改了 LED， 我觉得看起来也眼神更加闪闪动人。你看，哇，这么大 ，OK 的，看一看心情都变好了。好，那这次呢，媒体试的都是 D250 的 R Dynamic 柴油版。那柴油呢，有它的一些比较不一样的地方，像是油耗数字我会比较关切，因为平常时日常要用车，它平均油耗来到12多，平均值还不错。如果在郊区的话，可以到15.33的油耗数字，非常漂亮。小小吃亏一件事情就是，如果你是常常在市区用的话，油耗数字会稍微差一点，9点多。那没办法，因为市区走走停停，加上车重真的比较重，但是至少反正柴油加起来也不会太贵啦。